今天呢，我们要来盘点那些年被传说对决官方删除的神装。那个年代塔拉的内内是露出来的，有部分的英雄似乎都不太喜欢穿衣服。这些遭到官方删除的神装，有些装备放到现在这个版本哦，特定的英雄使用的话，绝对会强到翻天。今天这部影片会让你回忆满满哦，熟悉的东西都会出现哦。如果你是传说对决超资深玩家的话，下面我要介绍这些装备，你绝对都有使用过。现在的辅助装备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吧，火之宝石、水之宝石还有土之宝石，而他们的前身是由风之宝石和水之宝石所合成的各个能力值的辅助装备。那你知道它的前身就是这个东西，日神壁垒，只有老玩家才会出过的装备。等等，我们再来看更早的东西，这个东西呢是抖音都还没有人滑的年代才出过的装备哦，最旧版的日神壁垒，那个时候传说对决连高画质都没有。这个版本的日神壁垒有个超级变态的被动属性，它的最旧的属性叫做日光，它可以提升周围友军 10% 的输出，还有 10% 的免伤哦。这个能力值放到现在这个版本，绝对强到超级爆炸哦！因为太强了，所以过没几个版本，官方就直接削弱成友军增加 5% 的输出，还有 10% 的免伤。这个装备绝对超少人出过的。第二件贤者项链，你一定觉得这只是一个普通的贤者项链，你知道最旧版的贤者项链的属性给这个版本的狄拉克用有多么的变态吗？旧版的贤者项链一样卖1980块，而它提供的属性是140点的魔法攻击，最大魔力值加300，每5秒回魔加30，冷却缩短 20%， 而它的超强被动是你只要击杀或是助攻就可以直接回复 20% 的魔力。值得一提的地方是，合成他装备之一的贤者手镯当年也有这个超级变态的被动，而当年的传说对决的法师还有辅助是非常缺魔力的哦。只有体验过最旧版的传说对决才知道那个版本法师跟辅助是多么痛苦的职业哦。第三件装备，血怒战甲。血怒战甲是最旧版本传说对决坦克必出的神装，只要2090块，你就可以获得200点的物理防御，还有1500点的最大生命值。最重要是它有个超强的被动血战，击杀或是助攻会在5秒内回复 20% 的生命值，这个效果有10秒钟的冷却。各位，你可能放在这个版本你会觉得还好，但是在当年是没有狙魂的，所以这个装备呢，只要优势放的坦克一出就是永远打不死的状态哦。这件装备叫做复活战甲，只有老玩家才知道这件装备在当年有多变态哦，是涅槃之刃的前身。在影片里我常常会说为什么要出复活甲，复活甲就是这个原因哦。这件装备售价2240块，比涅槃之刃还要便宜，提供的属性有1000点的最大生命值，唯一的被动复活，死亡后3秒会原地复活，获得 40% 的血量，这个效果有3分钟的冷却时间。更重要的是它没有使用次数的上限，可以无限触发。当年的传说对决比赛，所有的射手或是输出一定要打到这个复活战甲转完才会进行下一波的会战，所以那个时候传说对决有些比赛都打超级久的原因就是它哦。再来就是以前不常出下架才后悔的霸王枪。霸王枪如果放在现在这个版本真的超级变态，用850块的价格可以买到50点的攻击力，还有 35% 的物理穿透。你们想象一下，这个版本的书鞋子出完之后出霸王枪是一件多么变态的事情哦。再来你可以看到的是紫色的天丛云之刃，跟我们现在正式伺服器的红色版本的天丛云之刃有什么不一样呢？以前版本的天丛云之刃真的超级强的，售价只要2000多块，会有80点的物理攻击哦。那唯一的被动会有神佑，免于致命伤，并且免疫伤害，增加 20% 的移动速度，近战会有1秒钟，远程会有 0.5 秒钟，然后你还会有额外的 45% 的物理穿透。没有错，就是一个死神之镰再加上现在这个版本天丛云的超级综合体。以前每个版本的物理英雄几乎都要出哦。前面我有提到的是为什么以前传说对决的会战打超级久，因为很多玩家到了大后期一次定胜负的时候都会等大家的天丛云之刃还有你的复活战甲转好才会在最后一波会战哦。所以那个时候你会看到双方的职业队一直在左顾右盼，一直在双方逛街，等到这两个道具属性转好之后才会进行最后一波激烈的会战。
接着这件装备大家非常的熟悉，游荡者之靴。但是游荡者之靴在以前的版本超级变态，我还记得我第一次玩传说对决的时候，把这件装备叫错，叫成淫荡者长靴。这件装备在初期的传说对决超级变态，除了维持原本有的脱离战斗、增加移动速度之外呢，它还有额外的超强属性，就是增加 35% 的韧性，也就是现在这个版本的圣骑士战靴的能力跑到这双鞋子上面。那以前的圣骑士战靴又有什么样子的能力呢？以前的圣骑士战靴有个额外的被动技能，就是会降低 10% 受到魔法伤害的攻击，很强，对不对？各位，你们知道旧版的冰霜法袍有多变态吗？如果旧版的冰霜法袍给现在这个版本的部分英雄使用，超级超级强。旧版的冰霜法袍呢，提供120点的魔法攻击，你没有听错，冷却缩短 10%， 物理防御加 300， 最大生命值加 300， 一样的唯一被动元素之力，使用技能之后下次一样会打出那个冰冰冷冷的伤害。重点是这个装备给现在这个版本的传说对决法系辅助或是部分的法师，你可以想象吗？安奈特出这件装备，有魔法攻击，又有加生命，又有加冷却，又有加物理防御，或是给这个版本的蓝出，都是一件超级强的神装哦。补充几个比较有趣的传说对决趣闻。刚出的拘魂刀是蓝色的，而不是现在红色的版本。传说对决最旧版的圣剑是紫色的，而不是像现在的金黄色光芒的圣剑。最旧版本的圣剑只有提供物理伤害，还有 30% 的暴击率，并没有像现在传说对决的版本还会提供额外暴击的伤害。你会说，那以前的传说对决的射手会好生存吗？我只能说，以前的传说对决射手超级好玩的。如果你想要杀坦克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出龙骨剑，因为龙骨剑不像现在这个传说对决版本还有内建的启用 CD 哦。最旧版本的传说对决的战士啊，或是刺客，没有像现在这个版本这么多的无敌减伤，然后一大堆的位移，所以以前的版本玩起来超级刺激，超级好玩。可是现在新版的传说对决也有它好玩的地方，我只能说各有特色哦。我目前玩的这个版本是 Switch 的版本，它已经至少3年没有更新地图了，所以传说对决最旧版的版本还能玩到。你可以看到连打野怪的位置都是非常旧的，还在这边三角开野怪哦。但是你会发现，这是一张升级版本的传说对决地图哦。除了英雄更 3D 之外，你看所有的炮兵、炮车、防御塔，还有地图，整个都是升级的大模组欸。我一直在想，假如有一天传说对决会不会也出复古版的娱乐地图？其实这个我一直跟官方有建议，只是一直没有得到回应哦。最好是还能出现之前版本的凯撒大乱斗，然后旧版的这种星星，长得像星星的凯撒也能够一并出来哦。你有没有看到旧版的防御塔超级可爱的？那 Switch 版本的传说对决呢，目前里面的装备部分都是旧的，也有穿插一些新的装备。还有一个重点就是都没有玩家，我六日再加上今天总共排了18个小时，完全没有排到任何的玩家欸。而且目前 Switch 版本的传说对决的排位赛已经不能打哦，只能拿来打电脑回忆回忆而已哦。好了，那今天呢，传说对决被删除了神装，你知道几件或是有哪些装备是我没有说明的，你也可以在留言处补充哦。另外我也想问各位，传说对决带给你最快乐的回忆是什么呢？欢迎在下方留言，我觉得最有意思最有趣的我会把你的留言置顶在最上面给大家观看哦。传说对决给我的回忆，除了认识非常多朋友、同事以及一大堆奇怪的人之外呢，我觉得这个游戏带给我生活非常舒压，让我玩起来非常快乐。即便这几个传说对决的版本让我觉得有点不适应，但是我觉得传说对决依然好玩啊，各位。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对影片按下喜欢。拜拜了各位，我们明天见咯。